哦，巴尼在那边。哎，巴尼，哇呀呀呀呀呀！我明明在巴尼的后面，他竟然可以莫名其妙突然来追我啊！这也是游戏机台。What's 哦！Hello， 观众们，你们好，我是 DK， 今天要为你带来的是 Freddy Deception。那相信如果你从很久以前就开始跟我频道的观众，应该就会知道说 Freddy Deception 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个版本，应该不止一个啦。那这个是比较正式的 Freddy Deception， 然后最近终于出了一个 demo， 那我们就来试一下吧 ，Let's go！ 哇哦，感觉好酷哦 ，Ready Freddy。哦，餐厅外面，哇哦，哇哦，这品质真的不错哎，哇塞！哦，我们进来了 ，Happy Birthday， 嘿 ，Foxy、Chica、Freddy、Barney 的海报 ，OK。然后桌上有一些派对的用具，啊，他们怎么不在这边？啊，人嘞？等一下，这里可以用平板吗？因为它是黑暗轨迹系列的游戏，应该是可以吧？哦，哦，哦。哦，我们有下半身了，哎，里面碎片已经看得到了，184片怎样 ？What？ 开始了吗？啊，我不想进去啊，我们走吧。不，要开始了 ，No， 进去就出不来了啦。哎，黄色碎片怎样？啊，敌人显示，黄色变敌人显示，那所以紫色是不是就是缓速啊？哪里有敌人啊？我们谁都没看到哦，在那边有敌人，哇哦！哦，巴尼在那边，哎，巴尼，哇呀呀呀呀呀！我明明在巴尼的后面，他竟然可以莫名其妙突然来追我，我在猜是因为他突然要转弯的关系啊。什么东西？什么时候出现的 ？What？ 啊，派对区还不错，可如果哎呦！这里有 Foxy， 哇、啊！好吧，是有点快啊。哎、欸，哦，可以180度转弯，不错哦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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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走走走。如果真的有这种餐厅，我应该是不会来啦。我觉得太狭窄了，我自己会有点受不了。这什么地方？这可以进去吗？不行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好像有人在那一边哎、欸。Oh my god， 有一点点恐怖哎、欸，这个游戏。哦，No！ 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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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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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追我 No！ 为什么巴尼包缓速了？哎呀，巴尼是怎么包缓速的啊？啊，这里还没来过。啊，这里是游戏机台。What？ 什么什么什么啊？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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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不要追我！哦，哇！他在转角突然转出来，然后我来不及刹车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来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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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噔噔噔噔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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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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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完了徐考在附近、欸，他们有自己的语音呢，很赞哎，我觉得。那不是重点啊！现在，啊，完了完了，有点难度，有那么一点难度，而且我前面送头送太快了。哪里啊？哇 ！No no no！ No！ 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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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追我了！完了完了，不知道又是谁了，不知道又是谁了。谁呀、啊？谁呀、啊？谁呀、啊、？OK OK， 这里没人，这里没人。走吧走吧走吧，剩22片而已。噔噔噔噔，走走走走 ！Oh my god， 这里好像有人呢、欸。OK， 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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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！是谁啊？是谁啊 ？OK OK OK， 我真的蛮希望到时候黑暗轨迹可以跟 FNAF 做一个合作啦，很适合你知道吗 ？Oh my god， 在这边。
小心走，小心走，剩九片而已。嗨，糖果机。No no no， 又是谁？又是谁？还是三片而已，剩三片应该还行吧。哦，哎，就这样，声音瞬间安静下来，应该是他们不见了吧？啊，这里可以投篮。讲真的，这家餐厅真的太压迫了，如果真的有，我也不会来。讲真的，我比较不适合在那一种密闭环境里面吧。啊，哎，这个不是 Carlson 吗？哎，这个很赞的这游戏啊，到时候我想来拍一下，你们有人想看吗？等等等等等，这要去哪里啊？我看一下哦，他说往这边走。哎，哦。是电梯哦！哇哦！哦，好舒服哦！哇！第二站要来了！哇哇哇哇！哇！哦，在完整的发布里面，这游戏只是 demo 而已啊，有点可惜啊。等一下，如果六条命都用光会怎么样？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？而且我没有看到其他机械人偶啊，我想看一下。我们刚才是不是都没有看到其他的机械人偶跟一些死亡的动画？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来看一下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在哪里嘞？稍微来找一下其他机械人偶啊。哦，巴尼，巴尼，他会怎么把我们缓速？我们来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完全没看到他怎么帮我们缓速啊？为什么之前巴尼可以帮我们缓速？哦，是七卡，哇！哦 ，no no no， 这边这边，他到底是怎么从后脑勺看到我们的？发现他并不是突然转弯诶，他是可以从后脑勺突然看到我们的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的追击范围有点近啊，他们大概只要你离他稍微远一点就不会追了，像这样。嗨，嗨，七卡七卡嗨。好像两个人在追我，对不对？哦，是 Foxy， no， 还有 Bunny， 哎呦 ，shit， 吓我一跳 ！Hi Foxy， 啦啦啦，哎 ，Foxy 就不会从后脑勺看人，跟着他看他想去干嘛？啊！我想他不会转弯呢，他突然转过来，还有吓一跳。来追我啊 ！No， 还有 Freddy Knows， 三个人在那边堵我，太夸张了吧！好了好了，还有一条命，还有一条命，我们快速把它消耗掉吧。我想看一下全部死亡会不会有什么额外的东西啊？可是我猜应该是没有，我在猜。敌人显示 ，OK， 呀来喽，会是谁嘞 ？Freddy 吧，我猜。哇，是 Bunny 啊 ！OK， 这样。应该结束了吧？这是不是 bug 啊？就在你把所有的命用掉之后，游戏整个黑屏啊，应该是 bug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 Freddy Deception 的一个初体验啊。那这个目前只是一个 demo 而已，所以没有完整的阶段。等它正式推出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玩一次给各位看啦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先到这边。那如果喜欢，就下方有个 like 还有订阅吧。那我们的下部影片见哦 ，peace out。